上面为什么有个红的？他看见什么了？目标就在附近。别这样！想了得半天吧。清火家强超梦，他家还有一封信，他朋友给的。看呀，卡家体育场都说说实话，在搜捕狗镇的什么人，尽快联系我。按照说好的，把包裹留在这儿了，还塞了点别的进去，赶紧回话，我们一起想想办法。杰瑞，啊，好朋友啊，真心帮忙呢。好吧，也没别的事可做了，现在说打拳就拉倒了吧。还扣100块钱，叫辆车这么贵，你自己的车这还是？哎，不对，往那个方向。完了，天！你摔死不错，那多少米？300米，我车呢？车呢？车给谁拿上了？我在这儿。只要连板上挨一下，就有大把的赔偿金呢。我不确定啊。瞧瞧最新流出的芯片了，坎德利托，这杯敬你。哪怕现在咱俩在街上碰见，怕是也认不出来了吧？自打你不见的那天起，你的房间就没人动过，还是那样，乱得像狗窝。怎么又绕回去了，李德？跟当年一模一样。上次也是这么商量的，忘了？记得，没错。现在的安排也差不多，可重要性完全不同。身份匹配、生物扫描、行为分析全都有，复制粘贴就好了。嗯，对对，又一个麦德林啊！还有几年之后叶之城那次，我看看啊，国际军火交易有了，身份盗用有了，哦，还有过于自信，太有了。还以为你不相信巧合呢。Alex，那会儿你也说，只要任务完成，他就自由了。根本不是一回事。
完全没有可比性。别骗自己了，你就。好了，听完了。丽，你来了，算算时候也差不多，方案我们基本定下来了。心里没底是吗 ，Alex？ 经历过类似的情况以前，其中一次印象特别深。来夜之城之前，我们在哥伦比亚有个行动，麦德林送昭美的要做的事第一个任务。情很多，Alex，现在不是翻旧账的时候。麦德林怎么了？那会儿什么行动？当时的目标在幕后和哥伦比亚总统勾结，把走私过来的公司设备卖给他。联情局的手都伸到海外去了。我们做的很多事情，新闻里都是不播的。总之，那次任务也是盗用了别人的身份，结果出了纰漏。不过那个就说来话长了。反正也不差这1-2分钟，多听听宋昭美的事儿，说不定还能发现有用的线索。那好吧，对方叫 Luis Hernandez， 军火生意做得八面威风，局里打算安插一个我们自己的人。Alex 装扮成 Hernandez 的心腹工程师，借此打入敌人内部。某天，他借着开会过去，半路碰到 Luis 的一个姘头，出来替男朋友遛他的杜宾狗。这人俗气得很，就喜欢给这种货色大把花钱。那后来呢？小宋呢，负责搜集 Hernandez 的资料。要命的是，他漏掉了一个重要细节。那个工程师怕狗，怕得要死，满头冷汗，浑身晒糠，直接尿裤子的那种怕。杜宾过来闻了闻 Alex 的膝盖，他呢，撸了把狗脑袋，说：“好乖。”然后走到桌子前面，拉了把椅子，刚要坐，没等屁股沾到椅子，2把枪就顶住了他脑袋，第3把戳在后背上。那你当时呢？我的手被捆住了，脑袋上还套着麻袋，就听到甩棍啪的一声，还能怎么办？只能做所有人都会做的事情，拼了老命编瞎话啊！哎，到现在都后怕呢，还。好了，说回夜之城吧，我们有新目标了，各位。这个宋昭美当时是工作失误，还是存心搞这个 Alex， 搞自己的同伴儿？不管是哪一种，这个小宋都是非常不靠谱。他跟我们说话的时候也是遮遮掩掩，而且他拒绝跟李德多说话，因为李德更了解他，那就是在明摆着利用我们呗。情报从小宋给的芯片里解析出来了，有了这个基础，我们的任务执行起来就会轻松很多。监控、侦查、数据收集、规划，全在里面。现在我们该去弥补一下从前的过错了。你他妈有完没完，李德？根本就不是你的错，好不好？他又不是什么小孩子了，自己做的决定，自己不能负责吗？他被人利用了，因为关键时刻没一个人帮他撑腰。给 V， 细节都在上面。每个人都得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任，都是成年人。Alex 说的有道理，真要怪的话，也是怪 Myers。但事实上，我也是有责任的。好了，我们这次的任务目标是把小宋从汉森的魔爪里拯救出来，但这不是一次普通的救援行动，因为他甘愿为新美国还有迈尔斯总统卖命，最后自己被黑墙对面的某种东西感染。我不清楚这种技术到底是什么原理，但如果小宋不接受治疗，那么最后就会死。某个活在神经矩阵里的 AI 就是解药，而矩阵在汉森手里，我们要拿到它。神经矩阵，我们跟那个记者布利关于神经矩阵研究过。我们掌握了哪些情况？有人从狗阵地底下挖出来一个主机，里面藏着实验性技术，确切的说是地堡，它属于小北斗计划的一部分，是新美国和军用科技为了对抗荒坂灵魂杀手的联合行动。矩阵本身同时具备收容功能，存放着黑墙对面的一个 AI， 设计上允许用户部署 AI 来采取特定行动，也就是能
治好你和百灵鸟。OK， 那具体计划呢？你有了吗？汉森雇了2个法国佬，瓦洛黑客，多年前替军用科技工作，对安全章程了如指掌，人你都是见过的，双方打算碰个头，这是个好机会，可以接近小宋，还有矩阵。另外，他们手里有访问码，打算出手。百灵鸟去小北斗主机里调取矩阵的时候，正好用得上。汉森眼馋里头的资料，学的是军用科技和新美国的秘密研究项目，不知道里面还有个神经矩阵。黑客的扫描数据和行为模式都有了，现在只要保证双胞胎到时候别碍事就行。Emmerich 和 Aurora Cassell， 除了赌场那会儿的资料，还有别的情报吗？有，百灵鸟整理了2个人的完整档案，简单几句话概括就是：从军用科技发家，一路兢兢业业，直到他们发现混黑社会挣得更多。看得出来，俩人就差把爱财俩字写脸上了。可惜碰上我们，这票要亏本了，必须在他们到汉森那儿之前就摁下来。就是说我们把人绑走，对吧？怎么操作？对方在夜之城租了一辆车，可以利用这个机会，要赶在他们去体育场跟汉森见面前追踪，把车劫了。这时候就要靠你了 ，V。我们入侵租车公司的定位系统，细节一会儿 Alex 介绍。搞定黑客后，你们俩就去顶替身份，行为特征已经挑好了。然后就是最后一个阶段，跟汉森交易了是吧？没错，你们要把主机的访问码卖给他，也就是说，这把钥匙能打开治好你们的医药箱。到时候，一个要和小宋去实验室输密码，另一个估计得陪着汉森，算是人质。我可以留下来，你去找百灵鸟。一旦数据线流解除之后，你发个信号，我来缴汉森的谢，解决他和他的卫兵。就你一个人，对付汉森和他那么多走狗，敌人没有防备，这一波咱们有优势。再说，我又不是只会易容。不过，谢谢你的关心，还是。听上去汉森的人头是保不住了。迈尔斯直接下的命令，目前已经确认了，他对新美国总统的人身安全构成了潜在的威胁。那百灵鸟，我们要去救他，迈尔斯亲自跟你说的，都清楚了吧？如果还有问题，现在就问。跟迈尔斯通过气了吗？他知道多少？小松被别人抓了起来，而空田1号被击落，就是这个人的主使。就完了？目前是这样。都清楚了，分头行动吧。要不要讲讲那2个黑客该怎么抓？马上就说到了。这次行动的细节，迈尔斯不知道，以后也不会知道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吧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把汉森拿下，那就是升官发财，皆大欢喜。可如果事情玩砸，大家都得完蛋操。欢迎加入联勤局。李德，你比我熟，他什么想法？是真的要救宋昭美，还是纯粹为了执行任务？Solomon 一直觉得自己什么都要扛，他的事，我们的，搞不好还有你的事。他就这样来面对现实，结果是好是坏，就不一定了。那宋昭美呢？老样子呗，不管不顾的，一心往粪坑里跳，但总能爬出来，然后洗干净，再跳一遍。真好。话说 ，Alex， 你对这事儿怎么看？想听实话吗？我到现在都想不通，我李德为什么都没有回华盛顿？组织让他潜伏起来，而派了你去狗镇执行任务。拉倒吧，就算违反命令，硬着头皮回局里，顶天也不过是被上面骂2句而已。大家都清楚的很。我觉得
我觉得我俩这么假惺惺的装模作样，其实就是在等一个机会，就盼着出事，比如空天1号掉下来。拦截黑客的事情，该怎么干？他们租了一辆车，那我们就入侵租车公司的系统。是一家叫明卫超跑的，专门做稀缺车型方面的生意。明卫的定位站遍布全城，只要能接进去，再跟车就容易得多。你附近就有一个定位站，太平洲静心圣经堂边上，去看看吧。这些定位站具体是怎么工作的？他们会全网追踪车辆的 ID、监控所在位置、胎压等各方面情况。只要一破解，那2个黑客就别想藏了。我觉得黑掉一个肯定不够，都是绝版车，公司不可能不防着点儿。我看看能不能多搜集点情报。要是一个真的不行，那到时候再想办法。好，黑掉定位站，找到车子，然后呢？用这个小玩意儿，可以把门上的锁打开，蹲后备箱也能让车子完全归你控制。说不好，万一出岔子，我就困里头了。那么多废话，连进去让你进后备箱你就进。开个玩笑，东西保准管用，放心，一路上都帮你盯着。真能这么容易吗？好几万的设备呢，就是为了保证行动不出问题。如果你觉得附近有定位站，就扫描一下周围，位置都是公开的，不难找应该。我这就去。丽娜和托尔2人较上劲了，还好现在只是比嗓门，赶紧来劝劝，好吧？我们来看看。新美国足有2倍之多。无论从哪个角度来看，如果叶之城能够加入联邦政府，我是说，用它B，听好，我时间不多，交代2件事。第一，好消息，我升级了你的 Relic 固件，过会儿就知道什么意思了。别担心，一点都不疼。第一个是好消息，现在说完了。第二个呢？对，这事特别重要，因为我信得过你，千万不能跟第2个人说。我把地址发过去，天黑以后再来，那时候说话比较方便。OK， 我真得走了，回头见。李德和阿历克斯跟他合作过很久，然后他说现在最相信魏，怎么可能？只不过人家那2个是老江湖，魏怕那个白灵鸟怕露出来马脚，所以就在这求使唤人呗。信宣。卖头盔了还。
才打了7发，霰弹枪41发，手枪1排，这个用的多。这个好像没有，这个好用，买2只。行了，20多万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的 WNS 新闻，我是 Arif Iqbal。今天我们首先来关注一下本地消息。近日，荒坂。没长眼睛吗？随便出尔反尔。但目前的情况不一样了呀。我们还在太平出队吧？第一，照顾好自己；第二，不要欺骗你。Bom, só o passeio. Não, pode deixar. 干嘛呢？乌托邦呢？ Regroupez! Run, 要跑啊，对不准牛，还跑什么呢？唉，可以对不上。话可说。你他妈疯了！还活着。 Foute saloperie! En face, à frapper avec nous! 跑啊！都快跑啊！行，真他妈行。有个问题 ，Alex， 要想重新创建密钥，入侵1个定位站看来不够。靠！等我一下啊。OK， 又找了一个，你试试。等一下，我给定位站远程发包，能行的话就不用跑了。聪明。 没反应啊，没准走近点就行了。有可能。那就来吧。祝你一切顺利啊！拿到密钥，马上联系李德。下一个点在这儿。哎呀，周围没有传送点啊。从这儿吧。 身上这破枪，什么我去？这些东西有什么用？有这几件就够了。好了。
人站在那儿，这么多呢，六界帮的，就得欺负人。警察来了，哎，这儿，然后呢？喂，吵什么呢在？这儿没有啊，跟你说，到别地儿去。坏的。搞不定是吧？唉，真是。要不要搭把手啊？不知道怎么修，我教你啊。这上了年纪的新鲜玩意儿是弄不明白。来，你看啊，先把它关掉，哎，然后再打开。这样吧，给我甩1000块，我就告诉你哪个按钮是开，来不来？我你妈没看完呢！啊！刚好到了攒劲儿的地方，你停你妈的电呢！呜！来了来了来了！来呀！啊，不行不行，你可千万别跟这儿断气啊！我可不会死人。估计，估计中风了就他妈是这感觉吧。教你也不收费啊。上午4点16，我们去找百灵鸟。哎呀，不过也没什么事可做了呀。能做的都做完了，级别也升上来了，关键问题就是枪不行，缺一把这个霰弹枪，缺一把那个狙击枪。这东西要正常万事俱备了，别忘了，一旦百灵鸟给你开绿灯，就立刻联系我。现在我们耽误不起，不然会误大事的。哎，啊，对。80米，传动点。见百灵鸟的地方，这个破地方。烦人的收发器解决了，要不要来天鹅坐坐，休息一下，放松放松？我开的篇文特别珍藏了好久，怎么说？等待任务开始的那段时间，永远是最难熬的。好吧，好吧。
注意了，这里是 Carter Hansen。好消息，昨天我们在医院完成了一些必要的修缮工作，2个月的辛苦终于有了回报。嘿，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先喝上了，想定神儿。谢谢你能邀请我过来 ，Alex， 真的。嗨，没事儿。我给你发消息是因为我想找一个人，必须是单位外面的，但也不能去路上随便拽一个。聊聊天，打打岔，免得老是想任务，想就要成为另一个人了。能明白吗？心里直打鼓，坐立不安是吧？哼，我以前一直跟自己说，慌什么慌，有什么好紧张的呀？不过呢，人有的时候也应该对自己稍微诚实一点。我就是他妈的想当个正常一点的人，就做我自己，就你眼前这个叫 Alex 的。说的有道理，我也想撕了这身皮，告别叶之城佣兵生活。哎，你以前干什么的？也没听你说过。哼，你这个问题吧，问的真是好。就我最近碰上的各种烂事来说，没个一天半天的，还真说不清楚。那有没有想过，要是当初不走这条路，现在自己会是什么样？荒坂反情报部的叶之城负责人，以前的上司80%已经被我挤兑死了，换我上位。有间独立办公室，风景很好，能俯瞰下面的公司广场，感觉你就是王，都是你的。听着就他妈闹心。那是。祝你健康。OK， 该你了。如果不当秘密特工和伪装大师，你会干什么？演员。哟，秒答呀！一直梦想着能在海报上露个脸，尤其是音乐剧，特别喜欢。真假的？可能我这人比较传统吧。对，我会去当个超猛明星。哈哈。干嘛非要是音乐剧？歌舞里的世界比现实要美好多了，美好10000倍。再说，我就是喜欢跳舞。敬你未来的事业，来吧，相信你一定可以的。谢谢 V， 真的。哦，这首我特喜欢。看得出来，你没什么经验。哪方面没经验？就是扯淡聊天，浪费时间，脑子放空，什么都不想。
Alex， 谢谢你，不喝这顿酒，我都不记得过去了。用不着客气，回头见，B。一体是不是全的？别再给他们又弄下来2样。这个单分子线我们从来没用过，在哪装上？好吧，又跑过来了。这样的管理就刚吸分太容易。就在这儿。你还嫩？人呢？怎么看不见人呢？在上面打呢，都看不见我们这。打侧面。啊，这么多人啊！发现我了，鸡蛋呢？要炸了，小心！这么多人呢。Attention! Grenade! Run, tête-nous! Attaquez le sous-côté!是MOU，我们得了一支，这支怎么样？哎，更不怎么样。有个涂装，一点实际意义都没有。下个礼拜有什么好游戏啊？装置减缩加65的一体容量，这个完全没用。MOU 这个是满级的，很好，很好。好了，来了一把能用的枪。这也是MOU，也是满级，但它两个插头差上东西了。哎，行了。
三只，我们肯定选这只啊。恶鬼标配，然后加2个插件儿，加上恶鬼它就12000了，有可能加2个插件儿之后，它比那个不朽武器还要贵。这插件选什么？心灵手快吗？这什么全力发射？先不着急。在这个途中有点难看啊，这途中就3发。但是我们这个好像这个什么。这只好像突破是4只，虽然它也是猫鼬，它好像是4发子弹，4发多1发。好吧，好。然后让我们去拿百灵鸟，下午1点，现在才上午5点。这是哪儿？对，就这儿，没有结局的，没有结局的表演。我们去这个体育场看看有没有什么新的不朽武器。再跑200米啊，还这么远。这里是Court Hansen，通敌分子已经渗透进了口镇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当中有新美国的间谍和奸细，把眼睛都睁大点儿，看到可疑的情况立刻汇报。救命！马上就DLC 就结局了，然后我们就本体也结局，这就快结束了。现在多长时间？玩了差不多100小时。对，其实还有好几个支线都没做啊，但是都不重要啊。包括地铁系统我们也没去尝试，我这玩了2回了，从来没试过地铁啊，不知道什么意思。对，就是它。果然有，但是猎狼犬从哪搞了？行，顶一个吧。这4节，这个猫鼬只有说5节加1个格，都没用啊，这些东西。我们把身上的衣服卖一卖吧，完全用不上，全身的不能卖，卖了就没了。都是全身哎，没点义务武器缩放，我们现在就有嘞。哎，不是啊。就这么着吧，137，有很多是多余的吗？啊，把这卖给他们吧，不要了。铜斑蛇，铜斑蛇好用，阿贾克斯我们也会用。这支枪不能卖，先留下来。其实，在最后打 BOSS 的时候，这些枪也用不上，我们更需要的是一把霰弹枪。没有好霰弹枪啊，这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还有一个卖枪的，有没有好东西啊？我买枪，个人使用还是大宗批发？圣诞礼物还是想武装个小型部队？无论你有什么要求，我们都能满足。个人使用，了解。但万一哪天你要搞军备竞赛，
我们也会竭诚助您取得胜利。好好好。萨拉托家的制作范本买5节，只有5节，我们要5加加。好了，没什么可买的了。这些东西可以合成，买的多了能合一个高级一点的。就像我们当时需要一个，不杀人的背件，结果就找不到了，通常就得多买。明儿把剩下的送来。要不要回家一趟，看看我们的到晚上还早呢。回家一趟，看我们的洗衣袋孵出来没有？洗衣袋还好好的，还早呢。7米拉盒新，鞋子的小玩偶，还有我们那只小猫，这家伙又跑哪去了？又不见了。哎，听到猫叫了。哦，跑到这儿来了。嘿嘿。这你敢信？叫出来已经是能教你的样子了。天哪！真是麻烦了，现在。小家伙。看一看，想看我们收藏的，教你的那把枪。哦，很不错哎，没几个空了。唉，行啊。衣服我们从来没有认真看过。利奇给我们的那个奇奇怪怪的东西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哎，这个应该放下，刚才也忘了，猎狼犬，傻。这东西好像哪一件都不能卖，回去放着吧。猎狼犬可以上墙吗？这把大砍刀。猎狼犬放下，衣服放一下，只要是不穿了，就先扔在这儿吧。流行的西服，美利坚西装，潜水服。好了，就这么着吧。负重69。猎狼犬没上墙，这家伙跑哪去了？墙上没他的份儿。哎，算个盘吧。只能去见百灵鸟了，没什么事可干。有这个百灵鸟，还有这个李德，这2个人我们都不喜欢，但是相比较起来的话，这个百灵鸟更不值得信任。什么事就怕比呀。